喂，钱准备好了吗？1000万美金太多了，我现在提不了那么多的现金。李仲谋，你少来这一套，钱对你来说算什么问题？总之明天我一定要看到钱。孩子呢？你放心，我只求财不害命。我现在身上只有500万美金。别跟我耍花样，1000万美金一分都不能少，否则明天就给你儿子收尸吧。我要跟我的孩子说话。不要拖延时间，让孩子的妈妈把钱带到工厂来，否则我会让你后悔一辈子。喂。喂，时间太短了，我们监测不到电话的来源。厉先生，我建议去交赎金，到时候见机行事，救助孩子。你同意让孩子的母亲去交赎金吗？喂，你一个人吗？对，你们要的钱我带来了。彤彤在哪儿啊？别着急，等我拿到了钱，一定会放了你儿子的。那你快来拿呀，钱就在我这儿，要不然我打开给你看看。不用，你现在顺着你的右前方的路一直往前走就行了。右前方？对。哦。这么久不会有事儿吧？哎，你不能去，警察已经把这里包围了，他们一定会有。等不及了，赵萌，你现在下去会打草惊蛇的。我是孩子的父亲，他们不会怎么样。秦东，彤彤呢？不是说好的借了钱你就把彤彤还给我吗？彤彤呢？你说什么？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谈条件？放眼前立刻消失！不见到彤彤，我是不会走的。你在哪儿？你给我出来！彤彤，你把彤彤还给我！彤彤，彤彤，你在哪儿？彤彤，爸爸，你把儿子还给我！你拿了我的钱，你把我儿子还给我！放手！开除了，这就是报应。林仲谋，你也害怕了吧？啊！彤彤呢？彤彤在哪儿啊？我不知道，把他带走。是。彤彤呢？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快告诉我彤彤在哪儿！你快告诉我彤彤在哪儿！坦白从宽，抗拒从严，老实交代，你把孩子藏哪儿了？孩子真不是我绑的，我就是恨李仲谋，趁机报复他一下，浑水摸鱼，骗点钱。警官，这孩子我也不知道在哪儿啊。
厉先生，已经审查这么久，他说的应该是真的。我们还是赶紧想别的办法找孩子吧。既然赵国华他没有绑架彤彤，这对我们来说也算是件好事。现在我们可以认为，彤彤不是被别人绑架的。我们警方也会扩大面积继续搜查。那我们保持密切联系吧。谢谢。谢谢。怎么办？怎么办啊？再去你家附近找找吧。好。